包容，这是台湾人民关怀人类心苗栗，这是台湾人民永远成功苗栗乡，这是台湾人民永远成功苗栗乡。维新圣教义兴大学第八、第九届贤士同修，啊，请大家合掌共念开经偈：义兴心法妙难闻，义兴心法妙难闻，百千万劫今重现，百千万劫今重现，我今勤习诸妙法，我今勤习诸妙法，愿此功德皆回向，愿此功德皆回向。南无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南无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啊，各位维新圣教义兴大学所有贤士同修，好，我们这一节要来为各位讲解风水学的奥秘，就是上山下水以修山出山。就是趋吉避凶，就是修山出山，把煞气挡住了。啊，修山出山呢，有两种，一个是形状，一个是理气。形状胜过理气，形状就有如一部电视机，电视机若是啊零件不齐全，你什么时间打开都没有用。但是现在社会上风水地理师满天下，大家都在外面谈一些不切实际的事情，太多太多太多了，所以社会会乱，这都很大的原因了啦。所以这个修山出山没有相当把握的不敢讲。我行道三十几年来，啊，从印证的那么多的工厂、住家，还有办公室，印证太多太多。最简单的，大家最明显的，中华航空公司，过去四年一次。劫难，空难嘛，劫难嘛，劫嘛，哦，空难，弄啊都不敢制作，负债几千亿，那恐怖呢？啊，现在已经剩余几千亿啊！你看，都去怕差偌济呢？这个就是运用到。风水学一个是修山出山，啊，修山不是收山呢，啊，不是把包包提着走了呢，不是这个意思哎。啊，有的中华航空原来啊在南京东路，那时候每年四年一次。啊，到最后在空澎湖空难那一次呢，啊，我们交通部长林部长林山先生林部长，啊，他就要这个董事长李董事长和总经理魏总经理来到我们大安市来求老祖。董事长很虔诚的跪在老祖前面，眼泪掉下来，啊，求老祖能救救众生嘛。啊，后来到办公室来见了我，啊，我说好吧，那我说两天之内我会到。南京东路的总办公室，结果我去看了，结果
哈哈，不是嘛，报条名。啊，第一个，他的门，整个公司前面一个大楼，他那这个停车场啊，这个大门，一般的讲的叫做开龙门。你开龙门这里很高啊，很高嘞，玻璃反射回来啊，气闷住了，而且呢，这个叫四律，这巽宫，这主山，巽宫，四律，现在天运是八运，中间都是电梯、机房，阿门呢，一、二、三、四。生老病死，无死嘛半条命。工厂上惊开四个门诶，过去我看足侪公司工厂都是开四个门，生老病死。好，所以这个门就错了。第一，门向出去错了。第二，四律分现在是木，木来克中宫。啊，第三四个门，第四中间呢，机器房都在中间，中宫当，中宫当就是物极，物极，物极一动哎，心脏会有问题，思想会有问题，头脑会有问题，啊，所以中宫一动，每四年一定一次。而寅午戌，寅午戌年，一点保持耶。一年发生，五年发生，戌年发生，寅午戌煞北嘛，煞在中宫。啊，那所以又是戊己，戊就是天，己就是地，还保持耶，从天掉到地下来。哦，对，物极是都天与都地嘛，哦，所以从空中掉到地下来，那就是这个就是一个太极，变幻不一。尤其呢，中宫物极住家，你是冰箱、机器、马达在中央的时候，这个家里机械不灵，心脏病。啊，所以公司这个问题。光做五项大过嘴啊啦！啊，当然董事长的办公座位也不是不理想，但是整个局就有问题啊。所以，董事长啊，李董事长他说：“你看怎么做，我们就配合。”那我就算了，天运八运。旺在这里，旺在这个地方，旺在坤宫，整个的气在坤宫在这里，旺气。这个气呢，这边是煞气，有离电，哦，所以要把门改过来，把门移过来，啊，移到这里来。等一下，我再用悬空爱心算给各位看，啊，这个就是什么？修山出煞，收山出煞，啊，这叫修山出煞。凡是错了，就是上山下水，啊，你把它改对了，就修山出煞，就是趋吉避凶啊。行到站的休息都没有。
贤士同修，我们唯心圣教，我们的教义啊，宗旨，曾经有人给他写，说，哎呀，火莲师父啊，你们讲的太夸张了。我修行人就要讲斩钉截铁的责任。哦，我们宗旨是什么？为国修道。好，为民祈福。啊，这是本唯心圣教，我们的宗旨。做官的人更需要为国修道，为民祈福。啊，你当官了，你一定要有为国修道。修什么道？过去歪道、邪道，啊，不好的坏习惯，啊，所以就。我们要为国家来修正过去这个不好的习性、法令啊，为民祈福，因为民国家的主人是人民，所以过去的皇帝啊，几千年来都我是人民的主人，叫做民主，嘿嘿嘿，胡说八道啊。民主就以民为主才有国家嘛，啊，所以台湾在30年来啊，就民主政治有一些真正啊有修行的大智慧了，提倡民主要进步啊，要反过来民主是国家的主人喽。到李登辉总统时候呢，他讲啊，恁拢偷鸡呢？对呀、啊，国家是一个空壳子，一个团队的名相而已嘛。重要还是人民嘛，打龙诸狼嘛。有一次，有一位，这个在台中县，他在叫丰原，选丰原那时候是镇长，哦，一位呢。是原来老国民党嘛，哦，他只是枪管呢，你去给他吹那里边。另外一位呢，他专门去槟榔档，啊个扫涂骹围上泡碟，哦，啊这掼碟泡人家，哦，去扫涂骹啦，买糖啊人家，结果去回嘞，变鬼啊，闽南说变鬼啊。哦，那一个很好的嘛，视线嘛，是民为主嘛，你一票不得了哎。但是有时候我们人呢，说起来很可爱啊，哦，税金缴多了，就希望在选举的时候，嘿，你买票我就不拿白不拿，不收白不收，而且养成习惯嘛。哦，这个道路就偏掉了嘛，国家那也兴盛不可能嘛。哦，所以丰原那时候镇长呢，啊、哦，他就这样给我们的很多当官的啊、哦、那个观念稍微修正一点。后来我们百姓还是一样，你没有拿钱来，我就不投给你；你拿钱来，拍死啦，姜老刚啦，我都把你瞪好你啊。那是不好的习惯嘛，所以为国修道啊，国家这种政治体制那不对不好，啊，那个是有罪过的。那么相对我们百姓，我去缴税缴那么多，反正都过年到了选举嘛，啊，叫低贵钱啊，田鬼的钱呐、啊，是不是低贵嘛？啊，就这样比受贿嘛，哦，所以。两者都有毛病，百姓看到当官的都有毛病，所以当官的头脑比较好啊，看出我们百姓的需要啊，啊，百姓头脑很好啊，不拿白不拿，哦，所以这个就在交战，就是要为国修道嘛，
啊，为民祈福，为人民来祈福，这修道人和做官的也完全一样啦。啊，所以我们维新圣教就是为国修道，为民祈福，政治就是生活的方式，我们的生活方式就自己内修，将自己懂的智慧来为大家来创造更好的未来。所以为民祈福，我们法门做到了，王禅老祖要我们做到了，所以要我们用易经风水和宗教的思维来共同建设和谐的社会，和谐的天下才能太平啊！政治我们陪一边，英国自己去负责。那么我们的方向就是以中华文化道统、易经和风水。风水学，好多人一直在说：“哎呀，混连某某，你混什么的？”我混三餐也在混啊，我混一口气啊，我在混啊。你讲易经讲风水不究竟哎，我说胡说八道，你今天找我你就不究竟，你还来穿着五万很漂亮的来哟，讲话恭维拢都平康出来呢，哎呦就可怜的啦，哎呀，我说不对了，易经从阴到国，从善到恶，也是从有到无。风水，你如何知道自然的法则啊？我说你要找我，我知道你的佛事，我也去过了你的佛事，哎呀，乱七八糟，哎呀，表面好看，里面的五煞煞，那你怎么知道？我怎么不知道？我若是不知道，你不要找我了啦，就简单的。那谁究竟？我你究竟还是要来找我？我到时候我究竟还是要请出王禅老祖？究竟还是你要我王禅老祖来帮你忙？你不要说看到王禅老祖胡须长长的，我的拜见没睡去，我告诉你们，你说拜了神。退休了，可能倒在娱乐料呀，被这倒在娱乐料哟。我们没有把王禅老祖胡须拉掉嘞，先讲一讲了。对了，哎呀，你不要再讲了，你这一讲我就越容不下这个地方嘞。我说风水学就风水学，那是宇宙的法则，易经就是易经，一化开天，再化辟地，7000多年。而你所学的宗教法只有2000多年，水久。然后我说你的工厂，你这个道场里面，你右边盖那栋干什么？哎呀，那是这一栋是招待所有的，比较高阶的信徒啊，钱脚比较多的来啊。我说你就请他们来管理，对不对？愣了，然后对了，他们来都要管我的。哎呀，你这是风水学错了，你究竟不了了。你每天在人不准，哈哈哈，你要究竟了，交边。相对公司住家风水错了，你要究竟啊，就困难的啦。等一下再继续为各位来讲解。本段节目由祥昌制衣有福。各位维新贤士，各位书房善知识，我们维新圣教易经大学所有的贤士同修都是有天命悲怨，世间再走一趟了嘞。若是没有这个大悲怨，
哪有可能一下子我们的课程要读24年才能毕业呢？你看天下哪一个学校有24年的？我们今年就有第一届忠孝仁爱信义和平评心贤士，今年就可以拿到评心贤士的果位呢。哦，所以大家都有天命来世间修行的啦，不是说讲的那么马马虎虎的。啊，即使我们的考试，我都没有考试题。啊，人家哎呀，师傅，你们的课程怎么都不考试？我的考试第一，你有没有时间？第二，有没有真心？啊，你家里的人是不是有这个共同的见地？啊，第四，你有没有真正慈悲心？第五，是不是为了哦，我家来学了，以后要怎么样？啊，第六，是不是要真正要成圣成贤？哦，这是六方弥合嘛。啊，所以大家能够跟着20几年，哎，那都不是很简单的嘞。所以各位同修，你们已经几乎接近到成圣成贤的阶段来嘛，所以我们叫养贤蓄才嘛。所以我们维新圣教的同修们，啊，你们有缘进入到维新圣教易经大学来，我常常为各位提醒：上山容易，下山难呢。下山容易，上山难呐，千真万确啊。所以我们落法门风水学不是一般的啊，那一个风水，我们的风水，思想的风水，心灵的风水，还有在我们离开世间以后，在空界也有风水。易经就从阴到国，从拜到圣，啊，从五道游，空中妙游，这是易经哎，啊，宗教就要如果起舞，你知道不好了，怎么样扭转乾坤，叫做修山出山。所以中华航空公司，啊，这一个风水学的，啊，就我现在画给各位来看哈。九宫格天运，好，这个七运入中到八运来，好啊，子山五象，子山五象七运啊，原来门开在这边，七八九1 2 3 4 5 6，啊，象星二入中，二，啊，3 4 5 6 7 8 9 1，一白水，算七运泄气。泄气，啊，到，啊，这个二七同道为火，啊，这个三壁入中，三四三七交战，所以中国航空中间是一个机器房，所以七运灾难每4年，啊，就一次。啊，那么的我是错了，那么你要怎么样来改文在哪里？啊，那八百，这是八运，八运，八运民国93年开始。啊，那这旺气在八百运，在八运。啊，所以中国航空那时候总公司的门本来就应该开在虎门这边。有个旺气在这边，坤方，啊，到八运来，八、九、一、二、
三、四、五、六、七。好，三柱中，三、四、五，三、四、五、六、七、八、九、一、二。啊，到八运来，这个是龙纹，龙的纹，巽宫龙纹，也是变成四立。七运泄，八运克，纹龙纹，八运克中宫。好，啊，那八运，啊，那么你现在，四柱中三星，四柱中象星。三柱中三四雷轰相搏，啊，雷轰相搏都来克中宫克子帅，所以难怪八运的时候也会发生，哎，心脏有问题，啊，这个公司有问题，所以我说你把门改到这里来了，改到门改来这边。轰掉，改到坤方来，改到坤方，坤宫纳入旺气，你改到这里来，整个的变成中宫呢，变成龙边，变成他的龙，啊，右边纳入旺气，所以改了中华宫就稳了嘛，啊，所以董事长他还说，一定改。你怎么讲我就怎么改，我讲我改是改平安的啦，不是要改你们烦恼了，然后改了好了，稳下来了。好，那么舆论界一直在那边做文章，哦，那说因为这样呢，政治上的对立啊，啊，连做一些广告也把我拖下去了，一起广告宣传，还好很平安呢。啊，然后所以我每次坐飞机我都坐华航啊，啊，坐华航呢，当时董事长也很礼遇啊，就发了金卡还有钻石卡给我啊，啊，老董事长呢退休了，新的董事长我那个就没有了嘞，就没有了，那我就坐那个那个行程有多少了来累积。来以后是吧，在升等，哎，我也笑一笑啊，哈哈，所以各位同学今晚修双出刷，收山出刷出煞，哦，把烦恼的事情你不要做，我们的法门帮忙了过去，让它过去了，来者不拒去者不留，你不要烦恼，哦，你不然你一直烦恼丢进脑海里，你就是修刷出不了刷，煞出不去，自己找煞来嘛。我有办法坐飞机我就坐，没有办法坐我坐其他航空公司，一样的道理嘛。哦，所以啊，中国航空新的董事长啊，啊，那他们签了说要给我这钻石卡呢，就没有批准啊，也很好玩啊。哦，我们好多师兄呢，啊，很气。我有什么回去？那是你来去，耍到你的辛苦啊啦，何必那么辛苦，对不对？啊，飞机认真坐就会升等啦。德威精业门窗，门窗全屋。心闲事，各位十方善知识，我们修道除了为国修道以外，要修心，老祖告诉我们要修心，也要修口，也要养灵，所以老祖一直告诉我们唯心闲事弟子们，你帮过他的忙那是应该的，这是我们的责任和义务，本是天下一家村，要看成一家人，一家人就没有会计较了嘛。哦，回想到
72年我开始慢慢开始行道，啊，带着以前社会的坏习惯，帮你忙了就一直希望人家给你回馈，啊，而且呢，啊，很多信徒呢，他哎呀你帮我忙，我有一天会谢你，常常在那边等，等啊等，忙啊忙，忙啊忙就会脱汤，哈哈，有一天呢，我睡觉了，老祖他来了，来者不拒，去者不留，顺其不然，自然不可勉强，有缘则度，有德则助，皆顺天理，事事如意。我跳起来，啊，师父说你什么呀？地震了？我没有啦，我悟了老祖的开示，我最近耿耿于怀了，啊，很多信徒啊，他不平安啊，生意不好，我帮他忙了，工程改过了啊，都不错了，啊，说要来谢谢，怎么没有啊？啊，所以我一直耿耿于怀，一直淡。哦，这样啊，师母说，哎呦，你帮过忙是应该的啦，不要再计较啦。哦，那我知道老祖又开示了，所以哎，娶一个好老婆，嫁一个好老公很重要哎。哦，他会安慰你呀，不然一直踩进去，我替你打电话跟他讨，哎，保虚耶，对不对？啊，哦，所以我就悟了，啊，以后就学习放下，啊，放下了，我就念心经，心经呢有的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啊，揭谛揭谛。啊，婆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啊，萨婆诃，揭谛揭谛，放下，自己要在精进，放下在精进，放下在精进，不是放弃哦，放下在精进，啊，到最后来，你的大道会找到，不然呢，萨婆诃的萨婆诃啦，萨婆诃啊，对不对？哦，好了。结果杀了还六年嘛，唰弄得很苦啦，哦，所以我就哈哈大笑。以后我帮你忙过了，你到了代志，嘿嘿，哦，你好好去努力做，维持社会的平安，你家里平安，社会就多一个福气，哦，所以我一直这么多年告诉各位，你们不要去计较众生，大家给你们说，计较自己，我能给大家什么，所以很重要嘛，啊，哦。好了，我们现在在讲华航这个案例，啊，刚才讲悬空哀星，讲理气，啊，现在我就要他把门这个封起来，啊，把这个门改到，退缩再来，南京东路华航，你们有空去看，啊，改到这边来，啊，这边呢现在，七运改，这是八百在这里，八百旺气在这里，刚好八运很旺，啊。那么四个门，这都七煞轰掉，有生有老，生老，四门三个门就病，生老病，啊，第四个门就死，啊，第五个门就苦，生老病死苦，哈哈，别活了，啊，这两个门可以，所以就我把它。改了这个门进来，这边到停车场，啊，这里一个门，其他都封掉，啊，你改到这边来，这边就是他大门龙边新改的门，要用新的门来论相，不是论宫位的啦，啊，新盖论宫位，看宫位。啊，那么改了门以后，其他动了，你就看方向、方位，不是宫位哈，方位有243，啊，那么方宫位九宫，好，啊，所以那么这个新改的门。你就要看
23个方向来论。悬空哀心啊，像这个门改了，这个门在这边，十字路口在这里，那忘记啊，这边门你就看哀心在哪里啊，所以我把它这个改了，这样改了啊，这个都不动，就修双出双改了，平静平安了，现在很平安了，而且现在搬到桃园机场那个十字路口啊，那交叉路口那个很麻烦的一个地方，啊，当时这块土地，那时候陈水扁总统的时候，啊，要华航把这块地买起来，那华航董事长那时候已经换魏庆雄魏董事长了，啊，他问了我，说这可以不可以买？我可以买，很好，你要会做。要借力使力，会修刷出刷，哦，那而且会还得好，所以我就跟他设计这边八楼，啊，这里这个办公大楼七楼，啊，这里训练场。像一个大飞机啊，这个呢整个设计你上面看像一只世界上最大的飞机，飞机的头啊，这里呢啊，这个水池怒煞怒冲来的煞气，你用这样的它往这边朝这边跑啊，这么一个水池喷水池把整个煞气旺气化为旺气啊，所以这个形状华航原机带起来了啊，夺过世界设计金牌奖哎，但是那是建筑师 Takia 不是，但是我很高兴为国家的文面为中华民国啊，这个门面呢，啊，这塑造一个庄严，啊，国格，啊，还有我们人格，还有政格，政治的格，啊，所以，啊，我们是为国修道，为民祈福，风水学，啊，易经风水学是最大的。工程师。本段节，各位维新贤士，各位书王善知识，本维新圣教的法门，为国修道，为民祈福。尤其啊，公司工厂，这是一个大工程，也是我们所有贤士同修。行功立德最直接与具体的我们的妙法啊，尤其工厂风水学非常的重要啊，今天下午我们鸿湖食品公司我们郑才立师兄他们做尾牙，我去给他们请客，我们八届的啊，九届同修的啊，你们在这里打扫啊，这个是清炖嘛啊，这吃过饭以后呢就去看这个工厂，圆德法师呢告诉我有一位我们李师兄啊，他哥哥要去啊买一个工厂地啊，看好不好，好的话啊，就把它买不好就不要勉强了。
那好，我去看了。啊，结果呢，这个工厂就是我从这里一进去，车子有好长路冲。这是这家工厂，这家工厂，啊，这边山很高，啊，你这一直是过去，这个门是路冲，第一是路冲，路冲十家九家倒，一家没有倒，很快就会倒。啊，看多了，啊，很多人话，哦，这一栋房子，这个工厂赚了很多钱，啊，去别的地方再买，我说赔了很多钱，闹好，哦，所以这个不行，我们这个看了行，就有煞，有煞，路冲有煞，灰败即倒，啊。再来，啊，你这个工厂这边从这边来，这边一直爬坡，爬坡起来，挡黑兵，挡黑兵呢，啊，这个而且没有水神，这里的房工厂没有一家在动，冷清清的搬走了，败光了啦，啊，黑的刷去，尖尖我的刷，那么到这里。一到这里来，没有地方可以开门，因为这是斜坡。啊，这里这差了将近四五公尺。啊，那么若是你要这边不做门，当空地，你们开这边，这边白虎昂头，兵七卒，奴七卒。啊，若是你要移到这边来，要这边来。这么又高起来，这个陷下去又没有地方可以改，啊，所以这里整个都是山，水短呐，情也短，水枯，财也枯，事业也枯，啊，水枯，事业枯。没有水神，又是半山腰。他说：“啊，前面是一种阵地，比如说丙种阵地，不管什么阵地，甲种也没有用，反正这个是绝地，转跌。修山出山要来修，啊，到尾扛去山顶较紧啦，抬到山上去抬起来啊。”来修山，扛起个台，事业修起来，哦，规个庄修掉去啊！所以像这个工厂，所以很多开工厂的人呐、啊，凭着一个冲劲，只要我努力，有什么不可以？结果搞不了拢外国起床，啊！所以这个修山出山错了。就是上山下水，啊，山神主丁，水神主财，啊，所以上山下水里龙神上山，山上龙神下水，那就不对，就是会败嘛。所以王禅老祖道家十行之后呢？我从27岁啊，接到徐福王禅老祖书真，在秦朝秦始皇的时候，啊，那么徐福东渡日本，东渡日本徐福老祖的徒弟，啊，将中华文化易经。风水带到日本，建设日本为第一代天皇孙武天皇，到我们民国时候啊，日本占据台湾，啊，占了台湾，啊，这个日本把风水学
转到台湾来，公司转到台湾来建设总统府。那么我接到民国63年，哦，63年的时候，又接到从四川成都，我们的李鼠疫、李公鼠疫大师传华3年金丹门。而日本传到台湾来，那时候他们的国师工程师来建总督府，啊，因为邱志堂接到妙华，所以本人我就接到大陆杨公先师所传的3年地理传到这里来，我接了这个法。啊，日本徐福真人传着华接到台湾来，啊，这都是老祖的徒弟，杨公先师也是王禅老祖的徒弟，啊，那徐福也是，所以整个的华很奇怪接到台湾来，所以成立了现在维新圣教、维新宗、维新圣教。哦，所以我们就是3年金丹门风水妙法。啊，这个日本和四川我们的理工留下来的3年金丹法门接到本维新圣教，我们的目的将中华文化道统融为鬼谷文化大熔炉，中华文化大熔炉啊！所以我们各位同学们，你们要学的还很多哎。好，哦，我光没刷嘞，你们还有十年就要毕业了嘛，对不对？好，哦，那我们在这里哎，祈愿的老祖师尊保佑大家平安，我们一起啊，无量寿长寿下去啦。把中华文化能够弘扬，好不好？好，祝各位阿弥陀佛。本节目由土城安。